我有这么多家当，这一拾到拾到，我还不少财富，是吧？说咱俩都一块住这么多年了，说走就要走，没事。我以后还是会经常回来蹭饭的。反正你这一走，我这心里空落落的。空什么呀空啊？以后就习惯了。再说了，俩大老爷们也不可能住一辈子，是吧？哎，只要花花不介意，我就不介意了。我介意。淑芬啊，对不住啊，我这人就心大，我之前压根儿就没想到能打扰到你们二人世界，要不是你提醒我。提醒什么呀？嗨，什么了？啊，没什么，什么也没有。你让阿树搬走？没有啊，跟人家没关系啊。我可没让阿树哥走啊，我只是跟花花姐说二人世界对于情侣的重要性，我想他俩应该意识到了，是吧，阿树哥？ 对，但是呢，你误会了。其实是我想跟花花过二人世界，我上去看看啊，看有没有什么赖的。你凭什么让人家搬走？你凭什么跟花花说这些？你冲我凶什么呀？我就想跟你在一块儿啊。在一块儿哪儿不能待？干嘛非在我家待着呀？那我们总得有自己的家吧？咱俩什么关系啊？我凭什么要跟你有家呀？你凭什么让人家搬走啊？我告诉你，这是我跟阿树的家。 要走也是你走，知道吗？怎么回事？我在楼上，你听着，你跟人喊了喊什么呀？不是，我根本就不知道他跟花花说这些，所以你也别办了。跟人家没关系，什么我就不走了，我房租都交了。再说了，这么多年了，我跟花花好不容易能住到一块儿，你跟搅和什么呀？还有啊。 虽然我看不上那淑芬，但是人家毕竟是女孩子，道歉去。道什么歉？我跟你说，你别走，不许走！哎，你干嘛你？哎呦，好不容易搬进来了，别走，我求你原谅。哎呀，啊！哎呀，你妹的！这感受一下我爱的小窝。 怎么就爱了小窝了？我来这屋子就觉得特别的别扭，怎么满屋子都是我们那个男娘腔经理的味道呀？我就知道你会担心这个啊！你放心，自打我拿到钥匙起，我就已经把所有的窗户都打开了，放了好几天的味儿了，所有的妖孽早都已经逃之夭夭。<笑> 小玫瑰，来，他们回来了。喂，哎，说什么？不回来住了？不回来就不回来，我一个人挺好，没事没事，啊，挂了。小玫瑰，你那个白花花阿姨她不回来了啊。 啊，不回来太好了，一个人多自在，无所谓，多享受啊！一会儿做个面膜，泡个澡，听个音乐，睡个美容觉了。谁呀？哎，谁呀？ 不就是刮风吗？不就是有脚步声吗？我不怕。哎，你吓死我了！这干嘛呀？哎，要干嘛呀？干嘛呀？啊！什么时候停电不好？ 偏偏要在这个时候停电。喂，阿畅吗？啊，我们家停电了，我今天晚上借住你家一下好不好？好的，过来吧。啊，谢谢啊。亲爱的，等你半天了，快进屋吧。
要不是一个人害怕，我才不要牺牲我的自由空间呢。白花花，我明天一定要找你算账。想什么呢？进来吧。你到底怎么了？魂不守舍的。废话，有阿飘在天花板上看着你，你试试，吓不死你。饿不饿呀？给你做点吃的。吃吃吃，就知道吃。你不知道大半夜开冰箱会有危险吗？会有饿死鬼的。累了吧？早点睡吧。睡睡什么睡？哪里可以睡？想跟我同床？向你表白已经让我黄玫瑰够丢脸的了，绝不能让我的身子和嘴巴一样没节操。想什么呢？我是有点累了，头有点疼，可能是刚才紧张的。要不我就睡沙发了。你睡床，我睡沙发，行吧？真的啊？啊，那谢谢了。那儿呢？好的，那我先下去了。晚安。Good night。谁呀？对不起吗？我错了。别闹，金强哥，我知道我错了，我这次来就是来跟你认错的。你错哪儿了？我不应该跟阿叔哥走，是我自己擅自做主了。我知道你跟阿叔哥是好朋友，他的事儿就是你的事儿，你的事儿就是我的事儿。我发誓，我以后一定对阿叔哥好。我知道自己该怎么做，求求你了，你就原谅我这一次吧。你说你要早点明白，不就没这么多事？强哥，那我的事儿就是你的事儿了。现在就有事了。什么事儿？我男朋友生气了，我现在很难过。你不生气了吧，金强哥？哎呀，我知道错了嘛，不生气了啊。起这么早啊？你醒了？我好饿，有什么吃的吗？奶。哇，你好细心啊。好香啊。亲爱的，我想你搬过来跟我一块住。不太方便吧？这有什么不太方便的？我希望开启我们的同居生活，我想进入下一步。下一步啊？好了，你先吃饭，我去换一下衣服啊。这难道是婚前试验吗？我又不是小白鼠。睡觉，干活去。一个人也没有，干什么呀？没什么能够给。
情，只怕我自己会爱上你，也许有点我情不自禁，想念只让自己苦了自己，爱上你是我情非得已。我是这的老板娘，我看你唱歌怪辛苦的，我请你喝杯咖啡。不用了。喝一杯吧，啊。嗯。啊。那我帮你收拾。啊，不用，我自己拿去。谢谢谢谢。喝点咖啡提提神。谢谢老板。你是刚来的吗？我怎么没有见过你啊？一年前在这唱歌，后来嘛，全国巡回去了。你还巡回呢？那当然了，巡回流浪。那哪叫流浪，那叫迁徙哈。我跟你商量个事儿呗。亲家，你说你天天在外边风吹日晒唱歌多辛苦啊，应该进屋来唱。什么屋？我店里啊。你看看我店里，环境好，档次高，气氛足。还有免费的咖啡和水，到时候我再给你看看哪个地方弄个小舞台，合适的机会给你弄个演唱会，找十几家媒体给你宣传一下，这多好！你说你在外边唱歌，最多是个流浪歌手，你到我这唱歌就是驻唱歌手了，不一样的级别，好棒！你的意思是请我来当驻唱歌手？就是这个意思。那你知道我一天在外面赚多少？多少？最少三四百，最多三四千。你能付得起这个钱？你的意思是说，我给你提供了这么好的环境和机会，你也要收我这么贵的钱？那当然了，那我在你这唱歌，我就是驻唱歌手。那客人来消费啊，酒水啊，咖啡什么的，那都进你的口袋，又不是我的口袋。这样吧，看在朋友的份上。你给我一个便宜点的价钱。什么便宜价钱？我们又没什么友情。以后可以有的嘛。你就说吧，最便宜多少钱？哎，我看你这生意啊，客流量也不大。算你便宜点，最少也得1000块。啊，从8点到12点，中间休息3次，每次半小时。我没听错吧？你的意思是说，每天只给我2.5个小时？差不多吧。2.5个小时收我1000块钱，那干脆我给你打工算了。那随便你喽，要不然你就另请高人喽。我顺便说一下，咖啡不错。你等一下，我告诉你啊，这个现在是我的地方，你不能在这唱歌了。可是你没在这开店的时候，我就在这唱了。那是以前，现在不行了。你要想唱歌也行，拿来。什么？租金。什么租金？你想在我这唱歌，就得交租金，租金1天1结。想钱想疯了吧你？神经病！哎，你拽什么拽呀？老板娘，你放心。他让你受气，就让我们生气。他抢你的地盘，就抢我们地盘。他欺负你，就欺负我们。你的事就是他的事，搞定他。干嘛呢？这样被显得有气势吗？上。说话干什么？哎，大哥，能不能跟你商量个事？你移到那边去唱，这个地盘我们老板娘是我们的。气势！这地盘我们的。对。能不能你移到那边去？移到那边去。
这俗话说得好啊，这公狗啊撒尿占地盘，狮子吼一声占地盘，这可倒好，学一下公狗就占上地盘了，比公狗还凶。你说谁是公狗呢？说谁是公狗呢？谁撵我说谁呀？你才公狗呢，这个地盘我们的。对，刚才你们老板娘说了，那咖啡厅门口是你们地方，我都到街这面来了，你说你们是城管呢还是开发商呢？难不成你们把这块地买下来了？我不管，反正你在的地方虽然不是我们的区域，对，但是你的歌声飘到我们的工作范围了，你影响到我们做生意了。啊，你们哪有什么生意啊？再说了，我歌声传到你们那，我没管你们要钱就不错了。反咬我一口，你还要钱？你抢劫？你看看我这是多少块？你再看看你那里，啊，有一个啊，老板娘。哎，反正我不管。你要在这边唱歌，我们就不走了。对，我们就不走了，我们就赖着，让你也做不成生意。对，我说你们人模人样的，气质也还可以，怎么跟个泼妇似的呢？你骂谁泼妇？你骂谁泼妇呢？谁是泼妇？谁是泼妇？看看大家看，典型的泼妇骂街。哎，今天天气好晴朗，哎，好晴朗，两个二货不让我唱，哎，不让我唱，两个二货在这儿没拍手，两个二货还是要听歌，哎，两个二货走掉嘞，哎，走掉嘞，两个二货慢点走，哎，慢点走，两个二货回家听歌，两个二货到花花和玫瑰的店儿，哎，嘿，嘿。哎，老婆，哎呦，打扮好啊！对呀，太漂亮了。老婆，你看这戒指，时间还早，在不耽误你上班的前提下，我和你聊几句，好吗？那我现在可以开始了吗？开始吧。这个是什么？酱油啊。对，10块钱一瓶。我们刚搬进来的时候是装满的，对吗？嗯。盐。5块钱，鸡精10块钱，我们刚搬进来的时候也是装满的，对吗？这个毋庸置疑是油。那为了你的健康考虑，我买的是最贵的，70块钱一公斤，这是一斤装，也就是说35块钱。那他们加在一起是60块钱。为什么跟你说这些呢？因为他们。是我一年的量，那按照你现在的用法的话，最多1个月。那我们姑且把它算作1个月的话，一年就是720块钱，720块钱减去60块钱，也就是660块钱。那也就是说，我在这些上面，我要额外的一年要花出660块钱。还有它，我们刚搬进来的时候，它也是完整的，对吗？在不出意外的情况下，这是我2个月的量。你告诉我，这才几天啊，就用去了这些，可还行？女人总有几天不方便的吧？那也用不着这个吧？再说了，从搬进来到现在，你哪天不方便呀？老婆，不当家你不知道柴米贵呀。啊，就你这么个败家法的话，我什么时候才能付上房子的首付？我就算是李嘉诚的话，你这么败家，一个家也让你给败光了。林立树，我告诉你，我跟黄玫瑰住了这么长时间，从来没有因为这些鸡毛蒜皮的事情红过脸。啊，都知道你会算计啊，算计来算计去，算到我头上是吧？这纸我就用了，怎么着？我就不相信你能从这纸里给我省出一个房子的首付来。我在跟你商量，我在跟你讲道理，两口子。谁跟你两口子？老娘不住了，玩去。不是你干嘛呀你？不是你看，林立树太缺德了吧？抠门都抠到老婆头上来了，不就是酱油、厕所纸什么的吗？我给他买10箱行不行？写上白花花专用。还是你知道心疼我。哎，这次我说什么我都不会搬回去了。你要搬回来了？你想要我回来吗？我才没有呢，我无所谓。
你要搬回来行，但你必须得先听我说。现在是我黄玫瑰吐槽男朋友的时间，吐吧。啊，我接着。他要跟我试婚。试婚？试婚是什么意思呀？结婚就结婚，不结婚就不结婚，还有试婚的呀？试试不合适再退了，当你是宜家14天无理由退货吗？呵，真奇怪。你黄玫瑰不说是女神，起码是个自强不息、自主独立的女性吧？作为一个有内涵、有文化、有品位的新女青年，必须华丽丽、果断断的将其拒绝，不留一丝悔恨。至于吗？不至于这么义愤填膺吧？怎么不至于？怎么不至于？这是对你灵魂的低估，价值的藐视，人格的侮辱。因为我骨子里流淌着新时代女性自主的血液，如果把我搁五四那会儿，我一定是由心抬头的。所以，林立树，我见他我就大力子，我见他我就大力子，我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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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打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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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打不死你，我。亲爱的，得打吧，随便打。我知道我犯下了不可饶恕的罪过，但还是请求你原谅我。妈，别光打雷不下雨啊，有点诚意好不好？你，玫瑰姐姐，我求你了，别落井下石好不好？那儿还有那么多客人，去招呼一下。老婆，你看，我知道错了，我知道我不应该那么抠门，不应该那么小气，不应该那么斤斤计较，不就是柴米油盐吗？啊，咱俩现在就去超市，你想买什么就买什么，你想造什么就造什么。你每顿饭就算用一斤酱油的话，我连眼睛我都不带眨一下的，我绝对不会让你听见我心碎的声音。想把我咸死呀？不是，那不打一个比方吗？是让你知道我有多么心疼，是不是？这干嘛呀？差两毛巾，超级赛亚人呐！负荆请罪嘛。有点文化好不好？毛巾的巾，不是谐音吗？人鲁迅先生是说过，世上本无路，路上满是荆棘，走过的人多了也便自成了路。可是你自己放眼望去啊，除了路哪有荆棘呀、啊、是吧？笑了啊，抽筋，哪凉快哪待着去，丢人。哎，这人都是给你丢的，没事啊。我知道我犯下了不可饶恕的罪过，是吧？我也厚着脸皮请求你原谅我这一次。你说我这抠门的习惯，那是打娘胎里头就耳濡目染的，从小到大都是我妈言传身教的。你要是责怪，咱俩现在就回家啊，跟我妈评评理，为什么让我媳妇受这么大气，是不是？但是，我个人一定会为此次犯下的错误付出沉痛的代价，承担起不能承担的责任。我一定会以这次错误为一面镜子，时刻警醒自己。花花，我是大叔，请你睁开眼，看我多可怜。我这张永久月票还能否登上你的破床、新床？把检讨大全背下来了是吧？精心准备过，时间紧，任务重，太仓促了，所以没有那么精致。原谅我吧，亲爱的，好不好？啊。带小宠物回家吧，好不好？啥意思？回家。包。白花花，你刚才不跟我说打死不回去吗？这不还没使吗？没出息的，感情我刚才白说了呀。不是你缺不缺呀？他不跟我回家，我天天住你家。好啊。
三个月呢。打斗地主啊！讨厌。我怎么看人就那么心烦呢？让你唱唱唱，我非得找个歌手，不得找个乐队把你给唱跑。我们去那边看看。哎，亲爱的。嗯。刚刚你是不是答应我吃冰淇淋来着？嗯，走啊，我们去。可是我不想吃冰淇淋了，咱们可以换别的吗？那你要换什么呢？音响。音响？我怕我说出来，你笑话我。现在咖啡厅需要一个驻唱歌手，咖啡厅有块地方改成一个小舞台，所以需要音响。这个主意好哎，那我送你吧，好不好？不好意思吧。咱俩谁跟谁啊？走吧。好啊。走。谢谢啦。好嘞，有请第一位选手。我是唱摇滚的。我们这里可不是摇滚范儿的，我们也不招肌肉男吧？还有全身的纹身。死啊，主要来，不理你，自己不痛快，感觉多深，主要我。你没事吧？不好意思，调起高了。啊，不用了不用了，换下一位吧，回去休息吧。摇滚不死，永远我还会再回来的。下一位，下一位，下一位。两位评委老师，你们好，我呢，我的艺名叫做仙人掌，我来自美丽的大山里。哎。那这女的。怎么长得跟你这么像？有没有眼光啊？他长得比我丑这么多，多像啊！走你走你走你，唱的还挺有特点的。我知道你们嫌我长得丑吧？长得丑怎么了？像两位评老师这样的有什么用呀？能够耐寒看恶斗流氓吗？像我这样的出门一定很安全，哪一个人敢侵犯我呀？是啊。日本鬼子见到你掉头就跑，我告诉你，只要有3000个我这样的站在钓鱼岛上，小日本他就不敢登钓鱼岛。什么中东沙特塔利班，哪个恐怖分子能有我恐怖啊？厉害厉害，来吧，给我们唱两句吧。哎，等一下啊，两位评委老师，你们有心脏病、高血压什么的吗？暂时没有。嗯。大山的子孙呀，瞧你们这些胆小的！我告诉你们，鸟虽小，解玩的是整个天空。就你这些人，不懂艺术，洗洗睡吧啊！继续吧，开始。无法握手时的一对手，你是我的小呀小苹果。看，那个小蜜蜂呀，飞在花丛中呀，左飞飞呀，右飞飞呀。看，夜来深。我们这儿付不起你的钱。我不是来应聘的，我是想告诉你们什么是真正的音乐。
我想告诉那些瞧不起我的人，什么才是真正的艺术。哎，兄弟，能留下步吗？能劳烦您帮我搬个凑吗？我也想插两句。可以，没问题。谢谢你啊。唱什么歌？许茹芸的《如果云知道》。如果云知道，逃不开纠缠的牢。每次心痛过一秒，每回哭醒过一秒，只剩下心在乞讨，你不会知道。谢谢。你唱的不错。你弹的更好。有几句话我不知道当讲不当讲。讲。兄弟，我特喜欢你的音乐，但是我觉着你应该把你对音乐的那份执着、那份爱，唱给每一个听到你歌的人。我想告诉那些瞧不起我的人，什么才是真正的歌唱。我们不应该指望每一个人都理解我们。我觉着啊，不知道对不对啊，音乐的主旨应该是积极的、向上的、快乐的，对吧？愤青没有问题，太多的抱怨会让你的音乐变了味道，对吗？很高兴认识你。谢谢。很少听到有人跟我说这样的话。走了。再见。唱得好不好？偶像，偶像。你别闹嘛！这么多年你没听过唱歌怎么的？阿硕。啊。跟你商量事儿呗。我就知道。怎么？你看不起我们的店？不是，关键我在 KTV 里头唱唱也就算了，跟这儿还不够丢人的。有什么不同吗 ？KTV 跟这里只不过这里人多一些，你就把那些人当空气就算了。不是，跟那没关系。再说，你说我工作那么忙，那么多业务，我哪有这功夫？你别忘了，这里我们家还有股份呢。就是。那这样，我去问问原来跟我一起玩音乐的哥们儿，他们有没有时间，行吗？交给你。行，我肯定当成自己家的事儿办。哎呀，老公，你把我那个唱歌的欲望都勾起来了，我也高歌一曲吧。哪一首？就《葫芦娃》吧。葫芦娃了，葫芦娃。我也饿了呀。能干嘛？厕都唱，还说不喜欢唱歌。的城市，走过你来时的路，哇塞，想象着美好的日子。哇你是哇明星，明星过来过来，干嘛？啊，那你乐成那样？你火了？什么叫我火？是谁呀？啊？这么缺德、啊、我发的。无意冒犯。我告诉你，林毅说你不要身在福中不知福，你知不知道？你这个微博热门可不是一般人能上去的，多少明星花钱推位置都推不到这个点啊。你知道火了是什么意思吗？火了就是有钱了，发达了。回头我给你雇20个保镖啊，全部跟在你后面，穿着黑色阿玛尼西服，戴着黑色雷朋眼镜，然后一……你等会儿，我怎么听着像葬礼现场啊？你丧不丧啊？啊，我们要有钱了，我就买一 QQ。你有点出息吗？买一奥拓行吗？我把它改成宾利呀、啊！我再买一宾利，我再把它改成 QQ， 我后面就贴3个字，就有钱。稍等吧。我要是……我告诉你，咱们有钱了，别说租房子，我买房子都买得起，看到没有？东方明珠，我把它买下来，我每天住一层，我每小时换1000。属耗子的，没事搬家吧。你能闭嘴不行啊？我告诉你啊，我有情况。老婆，冷静。等你有钱了，天也亮了，我去睡会儿去啊。
偶像男神大明星。我对不起。那你就答应一下玫瑰好不好？这事儿啊，老婆，不是说我不去啊，我给你分析一下。你说有几个啊，这个明星大腕能像说是这个什么周润发、姜文似的，一辈子受老百姓爱戴，99%的都随波逐流了。老百姓就是一阵一阵的，咱别跟着凑这热闹，好不好？那再怎么着，在他那唱也比你在洗手间唱的强吧？再说他那设备好，音响好啊。这跟设备不设备的没关系。自从我。自从什么？没事。咱不是说好了吗？有什么事都说的呀。自从我爸走了以后，我就不唱歌了。对不起。没事。我爸是第一个支持我唱歌的人。我第一把吉他也是他送给我的。自打他走了以后，吉他我就卖了。我不想再唱了。这我不知道。对，你都说你不知道了，有什么好对不起？没事了。嗯。但是你还是喜欢唱，对不对？睡觉。又来。起啊！啊！我今天不舒服，我就去上班了。不去上班？怎么了？啊？没事。我嗓子不太舒服。没事吧？那要不要去医院？嗯，不要不要，你去上班吧啊！我躺会儿就好了。我还真得赶紧走了。那什么饭菜我给你放外边了啊，然后水就在这儿，啊。嗯。嗯。吓我呀、啊！我怎么吓唬你了？我一见到你就高兴，一见到你就开心，是吧？跟你说，黄玫瑰小姐啊，你得注意点了。嗯，你得把你那旧社会那张脸呢、啊，得收起来。最近严打，闹不好得出事儿。林立树，你以为我对谁都笑脸相迎啊？我可是女神，我不是随便对谁笑的啊！你得坚强点啊！你确实是女神。但你在我这儿，你加俩字儿，精病。然后啊，我告诉你，我尽力了。你男朋友他不喜欢热情女仆型的。其实玫瑰啊，他是这样的，我怕呀，每天晚上我躺在床上，我这眼睛一闭，我这满脑子都是你，到时候我多对不起花花，是不是？我觉得可以啊。什么时候斗起来？斗什么斗？斗地主。说点正事儿。你俩找我到底什么事？一会儿还得去见客户去呢。嗯，那个我和玫瑰有一个礼物要送你。你跟玫瑰有礼物送给我？当当当当。
这什么意思啊？这跟你原来那把吉他是一模一样的，我可是找了好多家店才找着的。是啊。喜欢吗？喜欢。感动吗？感动。唱歌吗？唱。太好了。回家唱。不行。你也来这套是吧？不是，当初我入这股完全是为了帮忙啊，现在可好，你们俩天天逼迫我，是不是？一损皆损，一荣皆荣。不像话，你给我的？当然是给你的啦。行吧，您说好了啊，没找着人之前我先顶替几天，找着人了我还得接。安安分分的去上我的班去啊！没问题。抬头望，路中央，人匆忙，一下我的心好慌，不知道梦怎样去隐藏，才能变得不慌张。也许我并不了解你对美梦定义，也许我只是想许一个愿送给你。美梦多重要，它像一种毒药，吸引着我，就算每一刻每一秒，将我的心颠倒，灵魂也被它紧紧地抓牢，哪怕只一秒都在祈祷，美梦成真多好。成真多好。